远处站着一个傲娇男子，没错，来者正是我们的赛亚人王子贝吉塔。贝吉塔本以为他全力凝聚出的能量爆弹成功解决这场危机，但他还是高估了自己的实力。王子扭头回去，幻魔人一尾巴正中贝吉塔身体，将他击飞至千米开外的写字楼内。紧接着，希尔德刚从嘴里朝贝吉塔倒下的位置喷射上千高温的火焰炮。看见写字楼内吓得瑟瑟发抖的上班族，贝吉塔使出身体内所有能量，在大楼前凝聚保护罩，这才保住了现场打工人的性命。可这也几乎耗光了贝吉塔的所有体力，王子便回常态晕死过去。悟空急忙飞来这边查看情况，可幻